有国民党的立委提案要修改卫生广播电视法、有线广播电视法，要来放任董建军的条款。虽然嘛禁止政府机关直接投资，也毋过针对间接有卫生广播电视事业系统经营者的股份，被放任到上济10%。外界质疑讲这是开后门 ，NCC 冇回应。 党政军条款这个部分在民国102年的时候，确实也在大院里面有讨论，那但是最后没有达成共识啊，这是第一点。那第二点的话，因为也有一些政府的4大基金，它间接去投资那个媒体，那微乎其微的股份只有0.1%，那这个部分确实是。大家也有在讨论。另外就是说，处分的对象，规则的对象不对。今仔日交通委员会将对洪丕宗代理 NCC 主委的资格，嘛受到立委的质疑。本地要来进行打击诈骗的报告，看敢要互伊重大去报告，立委的意见嘛无啥相共。落尾调集委员是猜是讲由 NCC 的主任必须重大报告。洪丕宗是表示讲 NCC 是委员会合议制，伊是依法来行政。